行，等姐姐去找。一场雨下来，又长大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大龙。今天我们这儿又下雨了，这下了一早起来的，现在上我妈这儿，一会儿准备吃饭了。姑娘，干啥呀？那啥武器呢？这是？嗯？老爸，哎，这干啥呢？这是？是哪了？跟咱这说话咋这似的呢？你去哪了？小眯缝眼。哎呀，香不香？这下载武器。给猪下载的。猪肉吃的，整醋的，吃的，不是下载。这鸡血冰冻的。眼睛边看笑盈盈。那爷爷这啥的好是吧？多吃，没色儿啊！这不能倒这样多了，这样多不好吃。你得炖啥菜？我糊了糊了它，泡泡汤。拿辣，拿辣椒啊！蘸点蒜。拿碗蘸。阿健，拿碗。嗯，长时间没吃水果了，吃的挺滑溜的。辣，看我马上整的辣。我的妈！咋的？你炸了？烫了。烫什么烫？都不热。小辣了。辣我吃大了，没有。这边，我也吃小块鱼。吃吧，吃小块的。嗯，来，快点说。要吃上吗？嗯，我还没吃肉呢。不停了。刷眼睛上。哎，吃辣不哈？行。那肥肉，给你个画。这是小飞侠呀。嗯。哎，那小嘴儿，这天津有味儿的呢。煎饼到嘴就化了，没事儿。哎，拿那个行，小不点就行。吃不了多些的。哎、你吃小不点的？就是绿的，还能吃的。到嘴也化呀，这煎饼。嗯。给他吃的。这么香呢。你也糊上猪了哈？那糊了好，就是底儿挺辣呀。底儿挺辣的感觉，嗯，蹭蹭的。你那糊了开。